你喜欢摄影吗？你喜欢旅行吗？是因为摄影促使你去旅行，还是因为旅行让你开始摄影？把时间拉回2024年，我在德国交换学生期间，从学校借到一台哈苏 500cm， 并带着它到瑞典旅行。那是一段非常美好的时光，凝视着摇屏取景器那片毛玻璃上的画面，本身就是一种享受。随着相机技术不断的革新，哈苏相机也逐渐告别类比时代，投入数位相机的研发。但有件事始终没有改变，那就是对于影像品质的追求以及中片幅这个核心。这就是 Hasselblad X2D Mark II。它跟其他数位相机有着根本性的不同，在于 X2D Mark II 不具备录影功能，但我认为这会是哈苏最明智的决定之一。它让相机回归到最纯粹的做好拍照片这件事。我想这也是为何当我使用它的时候，总会想起当年在用哈苏底片相机拍摄的感受。大家好，我是冠霖，欢迎收看哈苏 X2D Mark II 见证台湾绝美风景的测试影片。1亿像素、16比特色深以及 15.3 级动态范围，这些数字在消费级相机市场基本上是没有对手的。但问题是，当解像力高到某个程度的时候，是否改变了我们观看世界的方式呢？我决定用一个小实验去回答这个问题。这张照片是我把一张视力检查表带到学校操场，并把相机架在50公尺远。我在帮哈苏相机做视力检查。把照片放大检视时，依然可以看见视力表标示 2.0 的图示。我也意识到一件事情，也许高解析这1亿像素真的有办法可以去改变我们看世界的方式，因此我想带着这台相机去一些我想看得更清楚的地方。作为台北人，大家应该都会把101当作是最有代表性的地标，最近它的知名度也比过去要高上许多。第一站来到信义区的象山，一座轻松简单就可以观赏101的登山步道。肉眼的视角仅能看见我们既定印象中的101，但随着画面不断被放大，其实窗户里的人是可以被看见的。在网络上搜寻哈苏相机的作品时，冰川、峡谷经常是被拍摄的风景，这些地貌本身就带有一种压倒性的力量。但台湾的山景则完全不同。山脉的层次非常密，植被复杂，空气中也经常带着雾气，所以我想把距离稍微拉远到台北的外环，去拍摄阳明山的擎天岗以及七星山。拍摄完阳明山的隔一周，我决定再次旅行，带着哈苏去看看玉山、合欢山这2座台湾最具代表性的高山。
透过摄影去捕捉旅行中所见的美，这是驱使着我出门的动力。我很想用自己的双眼去感受台湾的风景，而相机不单纯只是将我所见的画面转译，而是巨细靡遗的把每个细节都刻印下来。从台北开车出发，5个小时后抵达塔拉恰油气区，再开始4个小时约莫10公里的爬山路程。虽然平常有慢跑的习惯，然而当环境变成了海拔2000公尺以上的高山，同时需要背着器材，这趟旅程就像是兼具负重以及心肺耐力的综合训练。我花了不少时间在调整自己的呼吸节奏，或许这就是专属台北人的文明病吧。眼前所见是玉山林道交叉入口的地标，树林已有600岁的大铁山。接下来，我们抵达的是林指山，往前走便可以眺望玉山前峰。这张照片是作为我拍摄玉山中印象最为深刻的一张。单看这张影像，就只是很单纯的玉山前锋，而把照片放大2倍、3倍、5倍，再到7倍的时候，你将会发现说，画面中间的那1%的细节，一位正在行走的旅者。我从来没有机会可以阅读到如此细节的山景，每张照片都变成像是威力在哪里的游戏。我想这也是这台相机带给我的玩味之处，因为这一点去寻找到摄影的新鲜感，我也愿意花更多的时间带它去任何能以将细节巨大化的地点，因为这样子的新鲜感，它使我阅读照片的节奏放慢了。或许我可以说，细节是一种对抗现今极为速食的影像生成，在参差不齐的孱弱影像中，这些照片得以被看见、被欣赏、被记得。当天晚上，我们驾车前往与玉山相隔150公里的合欢山。
在抵达位于东风登山口的松雪楼后，向上望去，便可以看到有一座于1960年代建造的滑雪场，并且设立了一条总长约400公尺，从松雪楼延伸到东风的雪场缆车。但后来由于气候改变，使得合欢山的积雪逐渐减少，也使得滑雪场消失在大众面前。如今仅保存这座缆车站遗址以及散落在山坡上的零星结构。抵达山顶后，还有一些残雪，摸起来更像是碎冰。东峰海拔3421公尺，位于花莲秀林乡与南投仁爱乡的交界。往下望去，以步道作为中心线，左边是南投，右边则是花莲，呈现出来的山景截然不同。在下山的路途中，我们看见了远方的山头上有着一块明显的标的物。是的，这就是我们在这趟旅行要前往的最后一个地点——合欢山北峰的微波反射板。在出发之前，先在台湾海拔最高的便当店吃点东西，填饱肚子之后，才有体力爬山。而相较于东峰，合欢北峰的难度又再高上一些，每个踩点都需要非常谨慎，加上又背着非常重的器材，应该是非常贵重的器材，所以无论是心情还是体感上，都跟单纯的爬山要更为复杂。而这种复杂的心情，我想是身为相机测试员的我自己知道，这趟旅程有责任要将眼前所见的美景带给无法前来的观众们，同时我也希望这些照片是能够先感动自己，才有办法去感动别人的。每走一段路，停下来，把装备拿下来，拍照片，休息一下，再继续往前。终于，我们抵达了微波反射板。这块是为了反射远方基地台所发射的讯号，将通讯讯号传递至更偏远的山区。这块高度10公尺以上的巨型反射板，透过6张照片的拼接，得出一张共1.5亿像素与影像边界成垂直水平的画面。对我来说，
这是心中最为理想的呈现效果。在合欢山行走在人线上的旅者，在肉眼的观看下是如此的渺小。有这么一刻，我仿佛置身于萨尔达传说旷野之息的世界，构图法如同中国山水画的三元法，高远、深远、平远。合欢山本身的眼里人线，从阔叶过渡到针叶，再到薄雾缭绕的样子，完整的去把广阔感跟光线营造出的戏剧感表现出来了。拍摄的过程中，要有足够的耐心去等待光线出现在对的地方。终于我等到了这趟旅行中最有成就感的一张照片，我可以很肯定的说，这趟旅行值得了。行走于群山之间的旅者，被云雾之间穿出的一道光照亮，是如此的恰到好处。下山的路上，位于我的左半边跟右半边的景色截然不同，就像是在同时观看两部沉浸式电影。云海的层次、光线的过渡，从 Golden Hour 到 Blue Hour， 如同是一场秀。大自然亲自演绎出如此精彩的表演，很幸运我能够参与去见证这一切的发生。在开头的时候提到，你是为了摄影而旅行，还是为了旅行而摄影？我想这两者到底谁造就了谁，透过这支影片他们都应该成立，而且都应该被保留。我其实也是因为要去拍摄到台湾绝美的风景，也慢慢喜欢上爬山这项运动了。在使用这台相机拍摄的时候，我还是会有一种一直把它当作是底片相机在拍摄的感觉。为何我们看见影像？因为光源照亮物体，再回弹到我们的肉眼。摄影就是诠释光的方向性的一种手法。因为其他人无法跟摄影师在此时此刻看见这一切的发生，因此作为拍摄者的我们就很需要把光线从哪里来交代得很清楚。每次我都会半开玩笑的说自己很像摄影版的食物外送员，就要将这些拍摄的美好画面去送到几百公里、几千公里外的人手上。当你们透过手机、透过电脑萤幕去观看这些我们花费非常大量时间跟心血的影像，这样子的一个视觉飨宴，其实对我们来说是一个非常有成就感的事。那在讲完光线这件事情之后，我们来讲层次感，这也是我想要透过这台哈苏相机去跟大家进行讨论的。以这张照片为例，我们来做一个非常简单的视觉练习，透过山的高远、深远、平远，将它们简化成几何图形，就像是图层般的堆叠，最后拼凑成一张完整的影像。也因为这种渐进式的构图，照片有着一条隐形的引导线，它让观众从近看到远，如同拍摄当下的观看方式。如果使用 X2D Mark II 只是为了追求它的高画质，我觉得还没有完全的去掌握这台相机。颜色的表现跟准确性其实也是这台相机的优势。以山林的绿色跟蓝色，在哈苏相机本身具备的自然色彩 HNCS，让整体呈现出的绿色不会过度的鲜艳而显得有塑料感，有雾气的灰阶过度的也非常细腻，不会拍摄出非常浊很脏的感觉。在魔幻时刻拍摄的暖色调也不会给人一种快要溢出的黏腻感，而是控制的恰到好处。不过需要去记得的一件事情是，哈苏的色彩也不是万金油，不可能把所有的画面都拍得很好看，所以你必须要在一个理想的地点以及一个理想的光线条件下，才有办法透过相机如实的将画面呈现出来。进入到影片的尾声，我还是想要去提到哈苏 X2D Mark II 到底适合什么样的人。在看过无数的哈苏测试影片当中，我非常认同 Lynx 他所说的一段话，想要分享他的内容给大家参考。相比现今各大相机品牌，哈苏的造价非常高昂，但它的性能可能只多出这么一些，也相对少了某些功能。老实说，并不是一个高性价比的选择。但站在研发部门的角度，哈苏的团队就是希望让原本已经有90分的相机努力做到91分，而这1分的差距本质上就产生了改变。对于想拿这台相机去做创作的人来说，我们要的就是这1分的提升。
这跟自己在2026年依然坚持使用底片拍摄的概念其实很类似。底片拍摄成本很高，非常低效，甚至在冲洗的过程当中还会有毁损的风险。但如果你在这么多的努力的付出情况下，能够拍摄让自己满意的照片，那这一切的付出其实都已经值得了。影片的结尾，我想感谢实力落影像的邀请，让我有深度体验哈苏的机会。无论是相机的握持感、设计感、性能，都是要试过、拍过才会理解。没有什么是比亲自到现场去感受来得更重要了。作为分享拍摄经验的我来说，这些内容也只代表我个人的观点，但我希望影片可以是推了你一把，告诉你去亲自试试看吧的推手。很欢迎各位找个时间前往位于台北长安东路的哈苏相机体验店，在专员们详细而且耐心的介绍下，让你可以更感受到哈苏的设计语言，再到按下快门的回馈感，才会知道自己适不适合它。那么影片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，感谢各位的收看。如果对于这次的内容有任何的想法回馈，都可以在影片的留言处分享让我知道，或者是追踪我的 Instagram 账号，将会定期的更新我的作品。期待下次跟各位在影片上的相遇，我们下次见。